放晴，我们开到垦丁大街，一路的玻璃水柱还挂在车窗边。你说先逛一圈再说，我点头，心里很甜。这趟虽然没下水，心情还是这怎么下线呢？很远，一路准备又到位，毛巾拖鞋太养眼，片片浪花只看见，没把我们脚下船，但没关系，先往前，把期待收进口袋，风一吹过龙盘那边，答案就会慢慢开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满，下次换我们下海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玩到水。去鹅兰比灯塔看远，白色大山很亮眼，海面泛着一层蓝，像谁在轻轻眨眼。龙盘大草原，吹吹风，毛远都快要飞远。我们笑得停不下来，想把烦恼丢到天边。傍晚再去海鲜，天气热得很直接，虾子、哈子和鱼汤一上桌就把人安抚了。虽然这次没玩到水，但我们都没失落，因为最好的行程总要留一个转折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满，下次换我们下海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玩到水。把今天挤进相片里，风草原和那口汤，把没完的那一页正好放在行李箱，等下一次再回来，阳光会更像我们想。你看浪已经在招手，说好就别再等太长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满，下次换我们下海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玩到水。雨停了，天也放晴，我们开到垦丁大街，一路的玻璃水柱还挂在车窗边。你说先逛一圈再说，我点头，心里很甜。这趟虽然没下水，心情还是很远很远，一路准备又到位，毛巾拖鞋太养眼，片片浪花只看见，没把我们脚下船，但没关系，先往前，把期待收进口袋，风一吹过龙盘那边，答案就会慢慢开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满，下次换我们下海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玩到水。去鹅兰比灯塔看远，白色大山很亮眼，海面泛着一层蓝，像谁在轻轻眨眼。龙盘大草原，吹吹风，毛远都快要飞远。我们笑得停不下来，想把烦恼丢到天边。傍晚再去海鲜，天气热得很直接，虾子、哈子和鱼汤一上桌就把人安抚了。虽然这次没玩到水，能拍一下那个有行程总要留一个转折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满，下次换我们下海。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比较漂亮的灯塔。玩到水。把
下今天几经香片里，风草原和那口汤，把没完的那一页正好放在行李箱，等下一次再回来，阳光会更像我们向你看浪，已经在招手，说好就别再等太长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这次先把路走慢，下次换我们下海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下回一定玩到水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下回一定玩到水。这是那个，这就是以前的钞票，你是不是没看过？我也没看过。哦，这种旧式的印章哦。好多个印章，鼻端灯塔台湾关界碑。阿纯今天就是一个沙滩风，然后配上外面下雨的风景，真是大。要去参观一下名产店。你在开到那边如果有下雨，你就撑着伞拍照。等一下过去大草原。看里面卖什么纪念品？我刚才看的那一家感觉比较漂亮，那里面有那个外面。哇，这里有好多种啊！因为我吃这个，我可以我做面面面，然后我可以跟用针筒是吗？是吗？关手。灯塔的。不成，你想要买？你看看这里有各种贝壳做出来的东西，看起来都非常漂亮。小时候都有这个对啊。这个做的，你要拿掉吗？要好，你要带吗？咱的菜吼边啊，就是一个贝，嘿，没贝。这边我们好像没下去过，我想说去先转过来一下。我们今天有去海边吗？有啊，肯定都算肯定都是海边啊。是没错啊。前方为原始步道，不适合婴儿车。哎，后面有人群跟上来了。那我们现在走到秘境，记得很小心。这我好像也没有下去过。有啊，把它抓起来。说不定有蛇啊，把它抓起来。看看究竟先暂停一下。对，眼睛这个太大了。继续。走。
说本来想穿拖鞋来的。经过我们跋山涉水，就快到观景平台 2。啊，观景平台1没什么好看的。哦，现在观景平台2有看到海了。阿楚，你看到海了？阿楚，海阔天空了。啊，这里到了，蛮近的嘛，没有很远。不错不错，这里风景不错。我们坐在海景第一首席位。那我们应该从旁边过去。哪里？从旁边走下去。那也不能下去吧？下去，你想办法爬上。我们走到这个观景平台了，最里面的观景平台。这个天气呢，就是雨一阵一阵的来，阴阴的，要玩水了，不适合玩水。但是呢，天气阴的来这里的时候，就不觉得不会很热，这里非常。赶快开啊！在这里，还有沉淀一下，还有反省，做什么？看好看海，沉思一下。有了，下一波人潮来了。我要看那些水里面有没有虾鱼。大的吧？会不会淹上来到这里啊？不会。看笑的话。现在来到垦丁大草原哦。今天的天气刚刚有下了几趟雨，看一下风景。来到大草原了，有什么感想？天气好像稍微好一点了。好山好水。可能那边是黑的，这边是白的，怎么这样？有吗？有啊。我们终于来到大草原了。有没有？还有 OK？ 我充满了吗？戴口罩了。呀，大草原的空气清新，大草原。到这里啊？对啊。前面是沙滩哦。那我们去看一下。无公务车，这公务车开得进来。沙滩车那种吗？终于来到大草原。虽然天候不佳，但是也是一番风景啊，是不是阿楚？也没有雨啦。有没有好天气啊？我等下下海。有强风。台风大，他就不发布路警，这样我们就可以退房。我要把它拍得像爱心，等一下。你走开一点。来。好啦，我行较紧嘞。到现在第一次踩的沙滩，耶！我们终于踩到沙滩了。
在吃。这算土吧？对啊。沙滩还要再下去。下不去了。还有什么？崖边危险。啊，你要在草皮跳下吗？一望无际大海。幸好我们现在来到这里的时候已经没有雨了，天气非常的舒服。只要没下雨的话，太阳又没有出太阳，这时候来非常的凉快。各位先生，你是不是头一次到这边来？对啊。觉得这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还好。有没有那个心情放松？没有，我觉得风好大，然后身上都湿的。刚好吹干啊。但要是感冒了哦。刚好就吹干了，不是就一切。可爱的小小的花，这里比较多一点。这种蓝色的。喂，你紧紧抓住阿蠢。那就开到底，看是到哪里去了。喂，今天来到恒春老街了。不要说这种丧气话。明天。上班。其实那边也是啊，那边也是老街，但是跟这边比较长，还是要走那边，走吧。这一条就是啊，这一整条。你要先吃，你会把外带。我们现在就在老街了。然后这有一间手冲咖啡店，你看，我们要来吃一个这间有名阿北绿豆蒜，试试看是不是传说中的好吃。哪里有人？要吃吗？有。下面是烫的。那就是一种冷热冰嘛，榴莲冰的一整。
人家通常会先吃热的，再吃冰的。没有好吗？它是要搅在一起这样吃的吗？不然呢？是吗？那他们吃什么？跟你吃一样啊？对，就买这个而已。好，他们有没有搅在一起？味道如何？就是说一下口感，就像八宝冰。好像像八宝冰啊。个人不太喜欢枯燥口味，好吃就好。在离开恒春前吃的最后一个小吃。3位朋友吃的非常开心。好吃的。